来关心澳洲红婴仔出生率逐年拢在下降，尤其是大城市搁较严重。专家就表示讲，有可能和当地生活成本咧增加有关系，所以少年翁某唔敢生囝。若伫纽西兰，到今年6月份，已经有超过13万人离开这个所在，有1/3的人尾也是选择去澳洲生活，去澳洲找薪水搁较悬的头路。结婚2年的拉德尔法甲罗塞诺真爱烘物件，都伫2年前因开家己的面包店，生囡仔也伫因的计划之内。Maybe 2 or 3. Yeah, if Mum's watching this, she'll definitely love to have some grandkids. 虽然因安尼想，毋过经济上煞无稳准，因为饲囡仔成本伤过悬。会安尼想的翁某伫澳洲未少。根据澳洲的调查，甲2021年新冠疫情大流行了后的出事人数比起来，2023年的新生儿减少将近26000人，降的幅度高达4.6%。这甲2019年比起来，雪梨、墨尔本、布里斯本甲博斯这大都市的出生率尤其是真低。专家讲，这甲生活成本提悬有真大关系。People who are thinking about starting families, the mortgage and the rent's kind of the first thing. If they're struggling to pay those, having a first child or additional children becomes a really tough financial proposition for them. 澳洲隔壁国家纽西兰伫世界上上适合大甲工作国家地区排名是真头前。不过这几年来，因为失业率提悬，少年人买不起厝，甲经济成长缓慢的情形之下，到今年6月为止，已经有超过13万人离开纽西兰，其中1/3的人去澳洲，找找更较悬薪水工作机会。虽然纽西兰目人口增加，和用行经过对住房加税厝的另外需求，可能和通膨更较严重。即马离境人数创纪录，纽西兰政府也为原本对通膨的烦恼转向人才流失的问题。公司新闻新竹报编译。